才德之意敬言，言修所闻的好，用所足矣。高用之，行其保安宫，中大万岁，立为神佛之尊，赞愿圣寿无疆降吉祥，神威显赫国不变，法度世间何从理？心道三界得将，何愿心光龙教，大吹世界，心力无持，永下铁威，游海天王，法轮上转，道场利剑，民安国泰，永远喜乐之客，成来万全之理。尽量参拜，有感心头仰望，红珠感触意人，礼请皇帝上皇君旨。皇仪。万官将，中大万岁，先进的神，感纳之成，圣旨感上，新的皇民平安吉祥，